温小姐，你确定一下，她是你妹妹吗？温馨，竟然真的是你！姐姐是来看我笑话的。我从来没想过和你争。温馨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。重新开始，我的人生早就毁了。我们一起下地狱吧！婚礼的前一天，我重生了。我死也不要嫁给李家！我死也不要嫁给李家！当初是你非要嫁给李家，现在又在这发什么疯？上一世我与温馨同日结婚，我嫁赵家，他攀附李家。10年后，赵氏问鼎商界，他却被赌鬼浪子卖去顶战。可此时，他不是正因为嫁入有钱有势的李家得意吗？让姐姐嫁给李家，我要嫁给赵明宇。这个也是，难道他也重生了？重活一世，该轮到我当好门夫人。混账！那婚姻是儿戏吗？赵李两家岂能由着你胡闹？为什么不能？李家要的不过是温氏血脉，况且赵明宇亲口说过，比起姐姐这块木头，他更喜欢我呢。好啊，我嫁李家。好啊，我嫁李家。上一世，我痴恋赵明宇那个废物，心甘情愿倾尽所有为他铺路，结果却换来了他的出轨和背叛。这一世，我正愁怎么甩掉这婚事，你倒抢着接受。温馨，重活一世，你还是不懂，依附男人而活，终究是死路一条。既然妹妹那么想嫁赵家，那我成全你。但是，翡翠湾别墅必须作为我的嫁妆。翡翠湾别墅可是价值3000万的，这个死丫头！上一世你们败光家产我不管，可翡翠湾是妈妈的遗产，这一世谁也别想动它。李总，这次的项目可要拜托您了。爷爷让我来熟悉基层的业务，我的身份不必声张。明白，周总放心。又是伤人良心的戏码，无趣，可惜了这双眼睛。夫人，不好了，少爷带着一个女人去了327房间。闭嘴！胡说些什么？在哪儿？快带我们去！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说了结婚前别联系的吗？想你了，不行吗？放心，我很乖的，绝对不会打扰你的婚后生活。给我看，别挡道。擦擦吧。
谢谢。这双眼睛是他。孽子，混账东西！我们李家的脸面都被你丢尽了。他这是在笑。既然李少已经心有所属了，那这个婚约就此作罢吧。是我们李家对不起你，1000万赔偿，希望此事就此结果。成交。第一桶金到手。切，为什么呀？等我当上赵夫人，还在乎这区区5000万？舒儿，既然婚礼不举行了，那这嫁妆，谁说婚礼取消了？请问你结婚了吗？有女朋友了吗？温小姐，你这是要拿我当挡箭牌啊？帮我演完这场戏，3个月之后离婚，条件你看。有意思，成交。我要嫁的人就是他。我要嫁的人就是他。姐姐疯了吧？就算李家不要你，也不至于自暴自弃，找个服务员结婚吧？胡闹！立刻跟我回家！爸，我说了，婚礼继续。温叔，你为了气我，竟然找这个下的人结婚，真是太可笑了。李少也太不自恋了吧？他靠自己的双手打拼养活自己，比你这种蛀虫不知道高贵了多少倍。既然要演戏，不如演得逼真些。我与令爱两情相悦，如果您执意要阻拦，恐怕明天 A 市的头条会很精彩。爸爸，别管姐姐了，赵家还在等我们呢。你是故意的吧？温小姐，不满意刚才那个吻吗？我们都说好了是假结婚。既然是演戏，那就演得专业一点。走吧，我的新娘。怎么会有这样的婚礼啊？门不当户不对的，真离谱！什么眼光？想不到。姐姐，这一世终究是我赢。行，游戏才刚刚开始。你的报酬，今天的事烂在肚子里。您放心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聪明的人才能活得更久，明白吗？这是200万的支票，明早10点，带着李少来这个房间。花钱雇情妇睡自己未婚夫，这戏码可真有意思。明天不是你的婚礼吗？为什么？不该问的别问。你弟弟的留学签证快办下来了吧？这男人啊，始终不如钱靠谱。你觉得呢？这买卖可接。
出婚姻时，谁也别想再束缚我。那些肮脏的婚约、虚伪的亲情，都该结束。合作愉快。如果有需要你出席的重要场合，我会提前通知你。这是500万支票，还有工作机会、人脉资源，条件你开。温小姐，你真打算买断我3个月？你还想要什么？我不需要这些，我只是想知道，为什么选我？陌生人以后才不会有麻烦。3个月之后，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。还真是绝情啊！哟，还真领着吗？我说，你还真是饥不择食啊！我说，你还真是饥不择食啊！姐姐该不会是为了翡翠湾那套别墅假结婚吧？怎么，需要我们当场接个吻来证明夫妻感情吗？切，姐姐自甘堕落，我们可不一样。明宇，我们该去张少的聚会了。上一世就是这场聚会，我帮赵明宇出尽了风头，让他和张少签上上亿的项目，从此他届时上位。巧了，我们也是要去的。你也收到邀请了？张少可是以球会友，姐姐打过台球吗？还是别去丢人了。是吗？那走着瞧啊。陪我参加一个宴会吧。结婚第1天就去砸场子啊？不，我们是去赚钱。张少，我带明宇来捧场了，他可是业余联赛的冠军呢。不错，有空搞2个。你还真敢来啊！大家有所不知，我姐姐可能连黑八和白球都分不清呢。张少的局讲究真本事，某些人要是连规则都搞不懂，还是趁早走人的好。温小姐也玩台球？略懂。姐姐还真是嘴硬啊，敢不敢和明宇比一局？输的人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认自己是个废物，如何？哇哦！有意思，我来当裁判。姐姐还要继续吗？现在求饶还来得及。上一世陪赵明宇练了3年，没想到差距还这么大。左旋30度，收礼。夫妻一体，还有2局，我替他打完。
进来啊！厉害厉害，高手。技术真是不错。你不是说稳赢的吗？他怎么可能？职业级水准，兄弟，交个朋友，正好我有个商业综合体项目，有兴趣一起？张少别被骗了，他就是个酒店服务员，懂什么项目呀？这个传统项目有3大痛点：入口拥堵、寻车效率差、充电桩兼容性差。详细说说。用 AI 调度系统匹配车位，再搭配上无感支付技术，可以让顾客的等待时长缩减至90秒以内。这个就是我夫人的策划案。专业。温小姐，明天10点来签约。不可能，邵医师，这个项目明明是明宇的。张少，他就是个低贱的酒店服务员，怎么配？您这不是自降身份吗？我交朋友只看真本事。姐姐可别高兴得太早，爸爸早就说过我不会给你1分钱。聒噪！哎，赵公子，你该履行你的赌约了吧？是我记过。刚才赌的可不是这句话。就是，赵少爷可别说不起啊！就是可别说不起啊！别说不起啊！输了吗？我看就是输不起。输不起啊！我是废物。知道你。停车。你到底是谁？现在才问，不会觉得太晚了吗，夫人？一个服务员不可能对 AI 调度系统了如指掌，更不可能一眼就看穿张少项目的痛点。或许我天赋异禀呢。你要是再靠近一点，我不介意丧偶。谋杀亲夫可是重罪，更何况你舍得吗？周先生，你想假戏真做，也得看我愿不愿意。夫人这么狠心啊？所以现在我们能好好说话了吗？是你说的，桥归桥，路归路，那我是谁还重要吗？当然重要，我可不想和来历不明的人合作。温小姐，你在担心什么？你该不会是怕对我动心吧？周先生，你未免也太过自信了吧？周家的项目呢，需要2个亿的启动资金，温家不会支持你的，你打算怎么解决？不浪费心。这是我的副卡，无限额度，就当是聘礼。哎，你不是很想要这个项目吗？钱我可以收下，但你的身份现在必须说清楚。耐心点儿，你会知道的。我只是想让你多记住我一点。抢到张家的项目了，就回来耀武扬威了。爸，我知道温氏的资金链出了问题，所以张少的项目
我可以跟家里合作。好孩子，你当真愿意？但我有个条件，我妈创办的锦绣设计公司归我。舒儿看，这条裙子的褶皱要像花开一样自然展开。等舒儿长大了，妈妈就把公司交给你，好不好？妈，属于你的东西，我会一样一样替你讨回来。不行，爸早就说过，把锦绣给我了。舒儿，锦绣这些年都是我在苦心经营，你这说要就要，不合适吧？苦心经营，曹姨所谓的苦心经营，就是让锦绣年年亏损。还有这些挪用公款记录清单，需要我一项一项的念给你听吗？老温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给星儿攒嫁妆，他这是要逼死我们母女啊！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嫁给野男人就算了，现在还要回来抢家产。你要是再敢侮辱他，这个东西下午就会砸到你的脸上。都给我住口！既然都想要锦绣，那就拼本事呢。今年的全国设计大赛，谁拿冠军，公司就归谁。好啊，那姐姐可别输得太难看。3天后，国际设计大师沈荣会出席华瑞集团的慈善晚宴，若能争取到他的指导，那就赛场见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这个华瑞集团的邀请函怎么这么难搞？温总刚送到的急件，去吧。华瑞集团的黑金邀请函，难不成真的有田螺姑娘？姐姐，你还真敢来啊？该不会是走错地方了吧？这儿可不是什么人都能来。你有邀请函吗？他怎么可能有？我看是想偷偷溜进去吧。你们说的是这个吗？姐姐，造假也要专业点吧。邀请函都是金色的，你这黑漆漆的，算怎么个事儿啊？保安，这儿有人伪造邀请函，把他轰走。温小姐，您的黑金邀请函享有顶级贵宾通道，需要现在为您安排。不急，我还在等我的舞伴。怎么可能？他哪来的资格拿到黑金邀请函？就算混进去了又怎样？带个服务员当舞伴，还不是一样丢人？是那个服务员。夫人，我来晚。不晚，刚刚好。这块表全球限量3块，国内唯一的一块，应该在华瑞洲家。难道他是？夫人，该入场了。先进去，我倒是看看。这个服务员能装到什么时候？创意挺不错的，这样的谈吐和眼界，不像是周家旁支。确实不错。各位看清楚了，这个人就是个酒店服务员，大家可别被他一身假行头给骗了。酒店服务员？姐夫，今天不端盘子，改行演戏了。这一身西装租金不便宜吧？
职业不分高低贵贱，倒是赵少爷的教育令人堪忧。周彦生，你等等，华瑞集团新任掌权人好像就叫周彦生。我在金融峰会上面见过周总侧影，这身形确实像。就他，同名不同命吧。有些人啊，就算穿上龙袍，也不像太子。他要是华瑞集团的周总，我当场把这个杯子吃了。不是，他怎么可能是周总？蠢货！沈荣先生到。哎呦，沈老先生来了。沈老，我是温氏集团的温馨，一直仰慕您的作品。先生，回国1个月了，怎么不来看我？刚忙完爷爷交代的事情，这不，特意带着我夫人来看你。哦，对了，周老身体怎么样？已经脱离了危险，不过还需要进一步观察。他真是专业上。沈老，您认错人了吧？他就是个服务员。荒唐！他是华瑞集团的小周总周彦生。周总，他真是周总。他竟然是华瑞掌权人，那这场婚宴，这个身份，夫人可还满意？不可能，他昨天还在酒店端盘子，怎么可能是华瑞集团的周总？就是沈老，周总是什么身份？你千万别让这个骗子蒙蔽了。不会吧，沈老怎么会认错人呢？可周总确实极少在外露面。够了！我跟周老爷子是世交，彦生是我从小看他长大的，我能认错吗？啊！别冲动，得罪沈老，我们的计划就完了。沈老，家师李威一直感念您的教导之恩，全国设计大赛在即，还请您指点一二。你是李威的学生？基本功不错。温叔，我看你拿什么跟我争？夫人，我们的事情晚点再谈，现在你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处理。沈老，这位呢，是我的夫人温舒，她对设计呢也颇有研究。彦生的夫人。沈老，久仰。这个是我的拙作，请您指教。姐姐，临时抱佛脚是没用的，设计不是靠运气就能赢的。这种晕人法是小叶的独创。叶兰是你什么人？叶兰是你什么人？她是我母亲。小叶是我最有天赋的学生，要不是当年发生意外。对了，你说说这一部作品的创作理念吧。这个系列取一凤凰涅槃，通过立体裁剪的手法，展现浴火重生的动态之美。线条大胆，结构精准，尤其是腰间的火焰纹路处理，很有生命力。这组作品值得更好的舞台。哦，对了，下个月全国设计大赛，我亲自给你写推荐信。谢谢沈老。沈老，那我的作品呢？你的作品像雕刻的标本，而他的有灵魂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会赢我？一定是抄袭。温二小姐，请注意你的言辞，诽谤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大家看清楚啊，这个人昨天还在端盘子，今天就冒充周总，他们夫妻两个根本就是骗子。保安，还不把这两个骗子抓上！难道真是骗子？连沈老都被蒙蔽了？谁敢在周家的宴会上闹事？林城主，是我赵氏的赵明宇，咱们见过，就是他假冒周总，快把他抓起来！周总，
董事长吩咐您和少夫人在宴会结束后回老宅。怎么可能？这个贱人居然成了周家少奶奶！林特首，你再好好看看，他不可能是周总，他明明昨天还在端盘。凤，周总的身份轮得到你来质疑？把他请出去！把他给带走。你们疯了吗？明明是赵氏继承人，赵氏和周氏还有成功的项目要合作，你们真的要为了一个冒牌货毁掉两家交情吗？是，服务员是我没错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爷爷让我来体验基层，你有意见？至于赵家，通知下去，东城的项目，周家撤资了。是，周总。撤资？周总，这都是个误会，千万不能撤资，我爸知道了非杀了我！我求你了，高抬贵手，高抬贵手！赵少爷，你刚才不是说要把杯子吃下去？来，趁热吃。真是活该！没想到这赵家一夜之间变成这样。快起来，别丢人现眼！给我看，都是你这个贱人害的！周总，全是他挑拨的。我求您了，我给您赔罪，求您高抬贵手了。文叔，你以为攀上周家就能赢了吗？我发誓，这辈子一定要把你踩进泥里。老公，我现在不想看见他们俩。这声老公叫得我真开心。扔出去！周总，文叔，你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你看他这样子，活该。周总，现在戏也演完了，该好好谈一谈我们之间的合作了吧？哎，走了，走吧，安了一出好戏呀！姚景涵的事是你安排的，夫人聪慧，所以这件事儿从一开始就是你做的一个局。不，是你的局，我只不过是顺水推舟，当了回猎物。温氏那点产业入不了周氏的眼，所以周总大费周章，到底想要什么？你觉得我另有所图？周氏继承人，总不至于无聊到陪人玩闪婚的游戏吧？你很聪明。1个月前，爷爷得了重病，周氏家规要求，继承人必须已婚。爷爷，老二今天又来探病了。二叔今天带着法务部王总监来的，说是帮您分忧。周家100年基业，绝不能落在他们手里。家规要求，继承者必须已婚，1个月内，你必须完婚，拿到继承权。爷爷，我知道了。孩子，爷爷有私心，想看到你成家。等哪一天要是不在的时候，能走得安心。爷爷，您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所以，你是为了继承权，将计就计跟我假结婚？是，也不是，只是刚好觉得你很有趣。有趣？所以这场婚姻就只是周总的一个游戏了？是合作。你帮我演好妻子的身份，我帮你夺回温家，如何？你凭什么认为我会答应？因为我知道周家的势力是你最好的刀。合作愉快，周总。
那个贱人凭什么？他肯定是用了什么下作手段才攀上周家。你还有脸叫？要是你非要在宴会上闹事，周氏怎么可能撤资？我知道会杀了我哥。赵明宇，你能不能有点出息？你可是未来赵氏的掌权人 ，A 市叱咤风云的人物。掌权人？周氏动动手指就能让赵家破产，你还活在梦里吗？成都的项目没了又怎样？只要我拿到全国设计大赛冠军，温氏和锦县都是我。温叔现在是周家少奶奶，还有得沈荣赏识，你拿什么跟他斗？沈荣算什么？我老师李薇可是巴黎金奖得主，这次冠军只能是我。赵明宇，你要但凡有点脑子，就知道自己该站谁那一边。必须要住进周家吗？爷爷想见你，毕竟做戏做全套嘛。看来周总很擅长演戏啊。彼此彼此。夫人刚才那声老公演得也很逼真。各取所需罢了。不过我需要一个期限。等爷爷病情有所好转，最多3个月。希望周总言而有信。先去温家。去拿你的生活必需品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周夫人。小叔，哥，我好想你。小叔啊，我才出国1年，你怎么就把自己嫁出去了？嫁的还是华瑞的周总。我以后再跟你解释。姐姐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该不会是被周家退货了吧？周家是什么门第？哪是随便什么人都能攀得上的？爸，我回来拿翡翠湾别墅的钥匙。舒儿，你都嫁进周家了，还惦记这点东西做什么？姐姐，难道你真的被周家扫地出门了，连套房子都没捞着？温馨，注意你的言辞。我来拿回属于我的东西。怎么，霸占的久了，就真当这些是你们的东西了？你休想！温家现在是爸爸做主，你既然被周家抛弃了，那翡翠湾的别墅就不能给。就是你一个弃妇，还摆什么谱？哎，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快请进。抱歉啊，准备了点礼物，来晚了。不晚，周总能来还真是蓬荜生辉。夫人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我来拿样东西。钥匙。在我这儿呢，都是一家人，别伤了和气嘛。一家人？刚刚你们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怎么，曹姨还学过川剧变脸啊？哎呀，舒儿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温叔，你别欺人太甚，你以为攀上周家就能为所欲为了吗？为所欲为又怎么样？城东的项目给你们的教训还不够吗？别说了，怕什么？周总难道会喜欢这种嚣张跋扈的嘴脸？周总，您看看，温叔每天在家经常这样出言不逊，
我夫人骄纵又怎么样？有我宠着。温馨，收起你那些绿茶手段，不想死的话就安分点。姐姐非要逼死我才满意吗？好，那我这条命就赔给你。偏心，你疯了！哥，太吓人了！这人不会死了吧？哥，你这是哥，救救我！哥，谁来救救我！哥，你冷静一点，他没事。要死出去死！再敢伤害我哥的话，我让你生不如死！混账！说的什么话？岳父，家暴属于违法行为，更何况他现在是我周家的人。我先帮你包扎一下，之后我们去医院。我没事。你这个老公不错，把你交给他，哥很放心。谢谢啊。谢什么？如果不是你的话，今晚应该很难收场。你是我夫人，护着你是应该的。周先生，我们只是协议婚姻。协议婚姻就不能当真吗？温叔，你利用我报复温家，我配合你演戏，但是有些戏演久了，你还分得清真假吗？周总，你别入戏太深。好，那就继续演下去吧。现在，夫人，该回家了。少爷、少夫人，老爷歇下，房间都准备好了。知道了。燕生回来了，这位就是侄媳妇儿吧？周老爷子病重，这位二叔倒有闲情逸致喝酒。这么晚了，二叔还在等我们。听说你们订婚了？侄媳妇看着面生，不知道是哪家千金。温氏千金，我对她一见钟情，好不容易才追到的。是吗？可是，温氏这样的小门小户，什么时候可以踏进我们周家的门了？二叔，我娶谁好像还轮不到你来插话。我累了，回去睡了。你这位二叔不简单呐！除了你爷爷病重的事情，你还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夫人果然聪明啊！二叔一直觊觎继承人的位置，所以我不能让他发现我们是假结婚。你早就计划好一切了，是不是？你，嘘，外面。配合我。周元生，夫人别着急，慢慢来。
走了。周总的演技还真是炉火纯青啊！不及夫人，所以刚刚的心跳声是害怕还是心动？少自作多情了，现在已经没有人监视了，请周总保出去。放心，我不会趁人之危的。不过，夫人要是改变主意了，我随时欢迎。做梦！醒了？嗯。爷爷想见你。现在？别紧张，爷爷很和蔼的，只不过二叔也在。好，爷爷，我带温叔来看你了。好，快过来让我看看。爷爷，燕生这小子，这回总算带回来一个像样的孙媳妇儿。燕生清凉，是个好姑娘。爸，您先别急着下结论。温小姐的家世怎么了？我看挺好。丫头，燕生这小子以后要是欺负你，告诉爷爷，爷爷让他跪祠堂。爷爷放心，燕生他很好，他对我也很好。嘿，好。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就是太高兴了。去，给我盛一碗粥过来。好的。今天的胃口一定特别好。我来吧。爷爷，我喂你。嘿。爸，慢点吃，别噎着。我还没老糊涂吧？丫头，以后你常来陪我吃饭，好吗？好了，爷爷。来，再吃点。好。爷爷话聊这么久，第一次主动要求加餐，多亏你了。我没做什么。爷爷是我在这个世上唯一的亲人。总之，谢谢你，真心。你不用谢我。周爷爷他那么慈祥，我是真心的希望他能早日康复。那你那句燕生很好，也是真心话。周先生，别得寸进尺。温小姐，聊聊。二叔，有什么事儿吗？燕生这孩子从小就不听话，婚姻大事都自作主张。不过演的终究是演的，演的再真也没用。二叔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周家的门不是那么好进的，我劝你早点脱身，免得追悔莫及。看来这个二叔是冲周延生来的。周家内部的水比我想象中的更深。看看这个，这是什么？二叔私下接触了赵家，签了2个小项目，他想通过赵明宇的手对付我们。怪不得温馨最近没什么动作，原来是在憋大招。你想怎么做？静观其变，将计就计。你能不能派人帮我调查一下曹淑允？我觉得他隐瞒了一些事情。你发现了什么？只是想起了一些旧事。温德海，叶兰都死了10年了，你书房里还锁着他的东西。小点声，孩子们都在家。现在知道要脸了？你当时背着他跟我上床。曹淑云，现在知道装深情了。我告诉你，他的那场车祸就是他的报应，他活该。曹淑云，我警告你，以后别再提这件事。你的意思是说，
曹淑云跟你母亲的车祸有关。如果我母亲的死跟他有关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他。我会跟你安排人，你想做什么随时吩咐，但是你答应我，无论你做什么都要跟我商量，不要冲动。说过多少次了，没有紧急情况不要见面。现在就是紧急情况，温叔攀上了周家，还得到了沈荣的支持。这一次的全国射击大赛，我女儿温馨必须夺冠，你得帮她。夺冠要靠实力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实力？当年的巴黎射击赛，你是靠实力拿的金奖吗？闭嘴！你到底想怎样啊？怕什么？当年的证据早就没了，只要你这次帮我女儿夺冠，我保证，当年的秘密我会永远烂在心里。评委那边我会打点，记住，这是最后一次。哼。少夫人，这是查到的东西。这是曹淑云跟我母亲。曹淑云当年是你母亲的助理，这是她在叶兰工作室的证件。父亲为什么从未提起过？他们到底隐瞒了多少事？少夫人对巴黎射击赛的事情知道多少？当年我年纪还小，只知道母亲去巴黎比赛，刚回国就出了车祸。是这次比赛有什么问题吗？比赛前一天，你母亲的所有设计部和样衣离奇失踪，被迫退赛。而当年那场比赛的冠军李薇女士，昨天在茶室秘密会见了曹淑云。这是监控的截图。他们竟然也认识？看样子还是老相识。帮我盯紧他们，下次他们再见面，我要知道全部谈话内容。是。这些真的是巧合吗？母亲当年的真相到底是什么？给，走吧。小叔啊，你现在连家都不回了，我这个当哥的……哥，那个家我想见的只有大哥你，其他人不重要。是因为锦绣的事儿，他这次确实过分了。可咱们到底是一家人。哥，你还记不记得妈妈生前的最后一件作品？等小叔长大，传他们去参加舞会，好不好？当然记得了。所以小叔你是想重建锦绣？对，参加全国设计大赛只是我的第一步。哥，你会支持我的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哥永远都支持你。我们家的小叔呀，真是长大了。走，哥带你去见个人。小叔，这位是苏曼，叫嫂子。你好，小叔。耀川总跟我提起你，夸你聪明又漂亮。今天啊，终于见到你了。苏曼，她怎么会现在出现？上一世他们明明1年后才认识，难道是重生，改变了时间线？上一世她装得温柔贤惠，骗取大哥信任，最后却联合情妇害死他，侵吞温家财产。这一世，我绝不会让她得逞。怎么样，哥的眼光不错吧？哥，我饿了。放心吧，我让阿曼提前点好了，都是你爱吃的。耀川总说你们兄妹感情很好，今日一见啊，果然让人羡慕。是啊，我哥啊从小就护着我，他最爱的就是我，别人都比不上。这个温叔还真是爱一眼。耀川，听说华瑞集团的新品发布会规格很高 ，A 市的商界名流明天都会来参加。但是这个邀请函不太好弄。华瑞的周总，不就是小叔的老公吗？弄张邀请函应该挺容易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记得我没跟你说过这件事情。我不是因为要见小叔，所以太紧张了嘛，所以我就托朋友打听了一下。如果你想知道什么，问我就行。外人说的话不可信。知道了。
小叔，邀请函的事你会帮忙吧？怎么，你想去啊？不是我想去，是我想让你哥去。你哥马上就要接任温氏的副总了，这种场合啊，最适合拓展人脉了。没事，小叔，我无所谓的。那怎么行？我是说，拓展人脉是好事，毕竟我和你哥也要为将来做打算。你说呢？哥，放心吧，邀请函的事呢，包在我身上。这会不会太麻烦？自家兄妹怎么会嫌麻烦呢？小叔，我就知道你会为你哥着想。这么着急结识权贵，苏曼，你的狐狸尾巴要藏不住了。陈默，帮我调查一个叫苏曼的，我要知道他的全部资料，尤其是社交圈，还有财务状况。少夫人放心，3天内给您结果。还有，帮我查查他最近接触的人，特别是一个叫陈志远的男人。明白。苏曼，如果你敢动我哥，我一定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邀请函的事谢了。举手之劳。你都不问问我是给谁要的？我周彦生的夫人有自由支配邀请函的权利。连好奇都不好奇。好奇的话，我自然会问。比如说，你为什么查苏曼？据我所知，她是你哥的女朋友。我不相信他。那你不想问问我为什么知道？这有什么好猜的？陈默是你的人，我交代给他办的事情，你当然会知道。再说，我本来也没有打算瞒着你。这么信任我？周延生，老实说，除了你，我好像不知道该信任谁。文叔，你到底在防备什么？听说苏小姐是留学回来的高材生。伯父过奖了，耀川才是真正的精英。华瑞晚宴的名单公布了，温家和赵家竟然都没有收到邀请。不会吧？我和耀川今晚正要去参加呢。耀川有邀请函？对，小叔帮忙弄的。果然，温叔那个贱人就是故意打压我们。温馨，不许你这么说小叔，道歉。哎呀，好啦，星儿就是小孩子脾气嘛。凭什么道歉？我说错了吗？温叔摆明了就是让我们家在圈子里丢脸。够了，耀川能去就是给温家的面子。这个温馨竟然对温叔敌意这么大，有意思。哎，星儿，这是你最爱喝的汤，来消消气啊。没胃口，气都气饱了。还有没有规矩？爸，我也是您女儿，不能因为温叔嫁得好，你就这么偏向她吧。温馨，哎，好了，我去劝劝他。新妹妹，等等我。新妹妹，别生气了。松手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也配来管我？我能理解你，没想到温叔竟然连自家人都不给邀请函，确实太无情了。温叔那个贱人，都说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做朋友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能让你亲眼目睹温叔在晚宴上身败名裂，怎么样？要合作吗？周总，这次新能源的合作项目，华瑞占尽了先机呀。互利共赢而已。上次那个项目还是得多靠你。李薇，他竟然也在这儿。哎，咱俩上次谈的那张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啊，谢谢。沈老，好久不见。来的正好，李薇，放心，这就是我跟你提过的温叔，叶兰的女儿。久仰温小姐。当年我带的学生里面，李薇和你母亲关系最好。李老师，我母亲很少跟我提起过去的事儿。听说当年你们一起参加了巴黎世锦赛，但在比赛前夕，她却突然退赛了。是啊，很遗憾，她
他作品失窃，被迫退赛。哎呀，真是天妒英才啊！我倒是不清楚。不过李老师你就在场，你知道是谁做的吗？这我也不知道。比赛前期很混乱的，可能是遇到小偷了吧。微微啊，温舒这丫头呀，天赋极高。她那一份涅槃系列的设计稿呀，颇有当年小叶的风范啊。是吗？那真是青出于蓝呐。李老师过奖。不过我倒是很好奇，当年那场比赛我母亲退赛之后，冠军是谁来着？过去太久了，我也记不清了。冠军不就是你吗，李维？果然他心里有鬼。哦，是我侥幸。那个，我去趟洗手间，试他一下。李维，这笔账我们慢慢算。温丫头，当年的意外大家都非常难过，你天赋很好，一定要把你自己的梦想坚持下去。我会的，沈老。哥，苏曼呢？苏曼说她不胜酒力，有点头晕，就让她去休息室休息了。不胜酒力？上一世他可是在酒桌上能灌倒3个客户。那他在哪个休息室啊？我去陪陪他。他在东侧 VIP 3号室。小叔这么关心他，阿曼知道了一定会很开心。毕竟是未来嫂子嘛，关心一下也很正常。好。果然没猜。打扰了，这是魏耀川先生点的橙汁，谢谢。你先出去吧。好的，温小姐。等等，我哥怎么会只让你送1杯饮料？而且，你怎么知道我姓温？温馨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把这个加进饮料里，一定要让温叔喝下。这会不会出事啊？放心，只是让他睡一觉而已。我已经安排好了男人，等他药效发作，我就喊人去捉奸。如果他身败名裂了，你觉得周家还会要他吗？好，到时候我看他还怎么得意。记住，一定要确保温叔喝下去。可是，你怎么知道他会去那间休息室啊？他这么防备我，到时候我就说我不舒服，他一定会来查探。这就是他的弱点，太聪明，反而更容易中计。亲爱的姐姐，我在这里当然是等着看你身败名裂啊。耀川，不好了，小叔一个人在休息室不舒服。什么？我去看看。要不叫上周总吧？小叔身体不适，周总也能及时安排医生。温叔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他只是说他有些难受。侄媳妇儿不会是喝多了吧？走，去看看。成了，温叔，你完了。这怎么回事？我出来的时候，里面明明只有小叔一个人。我倒要看看你们在干什么。二叔，怎么，怕侄媳妇儿在里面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啊？怎么会这样？你给我喝了什么？好东西啊，姐姐，待会儿会有男人来好好照顾你。自作自受。温叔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千万不能出事！周医师，快救我！温叔，快别碰我！别碰我！温叔，你看清楚，
是周彦生。你终于来了。你也中药了？周先生，我警告你，要是敢直言称谓，我就杀了你。你要想杀了我，也等你清醒了再说。是强效催情药，好在摄入量不多，需要注射安定，再用冷水物理降温。松开！文叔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周先生，你的心跳好快。文叔，这都是药物作用，你不会像这样的。胆小鬼，到底在怕什么？你在玩我？偏要。你记住，这是你先生我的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对我。周先生，你话真多。夫人要是再乱动，我不介意这边。不止。昨晚你缠着我的时候，你闭嘴！昨晚那是药物作用。所以药效退散了，就不认账了。夫人未免也太无情了吧？周总，出事了！温馨的不雅视频已经冲上热搜前3。监控查得怎么样？酒店监控系统昨天突发故障，关键时刻的录像全部丢失。技术部怀疑是人为干扰，但还找不到证据。看来华瑞酒店进了内贼啊！你去通知经理，3天内查不出结果，让他走人。明白。另外，昨晚那个男子的身份已经核实，是个职业骗子，专挑富家女下手敲诈。但他昨天有30万的汇款，汇款方式苏曼。苏曼，看来他在收到邀请函的时候，就已经想好怎么做了。看来你早就知道了，所以昨晚你是故意去的休息室。我只是想去看看，他到底玩的什么把戏。你立马去调查苏曼的资金流向，尤其是跟媒体有关的。是，我这就去办。真没想到，苏曼跟温馨竟然成了盟友。你打算怎么做？不急，
放长线才能钓大鱼。文叔，你到底还有什么秘密？现在可以告诉我答案了吧？什么答案？你提前调查苏曼，还特意调查了他和陈志远的关系，为什么对他这么警惕？还有，陈志远是谁？你们之前根本不认识。如果我说我见过他的结局，你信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做过一个梦，在梦里，苏曼和他的情妇陈志远害死了洛克，还卷走了他的全部资产。现在看来，这个梦是真的。那就让这个噩梦到此为止。有我在，他们动不了文家。你不觉得这很荒唐吗？你说过，我是你唯一信任的人，所以我信你。以后不要再伤害自己了。昨天晚上不过顺势而为而已。既然苏曼想让我身败名裂，那我就让他的盟友温馨自食恶果。不过热搜的事倒是意外之喜。那接下来你想怎么做？他不是喜欢做局吗？那我就让他尝尝什么叫作茧自缚。混账东西，文家的脸都被他丢尽了，上文家以后怎么成天立足？星儿，昨晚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现在全 A 市都在传你的丑闻。妈，救我！那些照片全是假的，是文叔害我，一定是他。星儿，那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还在酒店，外面全是记者，我出不去。妈，你快让妈想办法呀！自己做的孽自己解决，我们文家没你这种女儿。文叔，你害我女儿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。赵总，我们要不要把热搜压下去？不用，联系媒体再加把火，把温馨婚内出轨的标题顶上去。可是温馨是您的妻子，这样做的话不会影响赵家的声誉吗？他现在名声扫地，对赵家没有半点价值。只有把事情闹大了，我才能名正言顺地提离婚，并且还可以借此次机会挑拨一下温叔和温家的关系。哎，喂爸，我刚看到温馨的新闻，您看需不需要赵家出面帮忙压热搜？明宇啊，心儿这事肯定是被冤枉的，你要相信他，别影响你们的感情。爸，你说这个话就太见外了。温馨是我老婆，我当然相信她。只不过这温叔作为姐姐，当时也在场，怎么能让妹妹发生这种事儿？毕竟是在周家的宴会上，我听说他昨晚和周燕还提前离席了，会不会？先吃点早点吧。我已经联系好司机了，一会儿我们从酒店后门离开。乱说！一定是他把视频泄露给记者的，我要去杀了他！文熙，事情还没查清楚，别乱说。哥，你到现在还护着他？我还没问你呢，你昨天为什么在酒店还穿着服务员的衣服？哎呀，要穿别问了，新妹妹现在需要休息，我来陪她。好，那你多陪陪她。嗯。新妹妹，我们先坐下再说。少在这儿假惺惺！你不是保证过万无一失吗？为什么现在全网都在看我的笑话？文叔却安然无恙，这就是你的完美计划吗？你先冷静，我们还有机会翻盘。你让我怎么冷静？我告诉你，我要是完了，我死也拉你垫背！闹够了没有？你现在发疯给谁看？放手！你算什么？事情已经这样，不如就让温叔背锅，就说他为了争夺家产，陷害自己的亲妹妹，这个说辞怎么样？你是说，他不是最爱装清高吗？那我们就让所有人都看看他的心有多恶毒。哼，好，
那我就让他永远翻不了身。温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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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雅视频的事怎么解释？视频里男人是谁？你和赵明宇婚姻是否已经破裂？温小姐昨晚被人下药，现在急需就医。下药？下药是谁做的？昨晚是姐姐带我去休息室的。是温淑小姐陷害你。我不敢乱说，姐姐向来不喜欢我，可能是怕我跟她争夺家产吧。温馨，别乱说。不好意思，请让让让让。温小姐，让一下，温小姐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走，温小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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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答一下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温叔，这次看你怎么解释。周总，温馨的指控已经登上热搜第一，舆论对少夫人很不利，马上联系公关部，3个小时以内撤销所有负面热搜。以温馨的脑子，应该想不出这么完美的栽赃。是苏曼。看来他比我想象的还要急不可耐。周总，老爷子让您和少夫人立刻回趟老宅，说是解释一下少夫人的事情。爷爷怎么知道？谁说的？是二爷。你去过了？爷爷他身体不好，我现在回去会不会刺激他？别担心，有我在。爸，您别发怒，燕生年轻气盛，体气不顺也是难免的。爷爷，我们回来了。燕生，别怪二叔多嘴，侄媳妇儿出了这么大的丑闻，对咱们周家可是有不小的影响。你给我住嘴！爸，我也是为了周家的声誉考虑。现在外面传得沸沸扬扬，侄媳妇儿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这要是真的……二叔，无凭无据的事还是慎言。燕生，你护着他可以，但不要让我们周家因为他蒙羞。够了！文叔，是我认定的孙媳妇儿，她是什么样的人，我心里有数。叶生，立马让人控制舆论。我们周家的孙媳妇儿还轮不到外人说三道四。爷爷，已经安排下去了。丫头，过来。爷爷，对不起，是我让您担心了。嘿，傻孩子，你有什么错？倒是有些人唯恐天下不乱。爸，你不能相信他，连他的亲妹妹都跳出来指控，可见这个女人的心思多歹毒。温馨的药是他自己下的，是他想陷害我，反被我制住。至于热搜的事情，想必是某些人在其中推波助澜吧。空口无凭，我们凭什么相信？周总，证据都在这里。爷爷，这个血液检测报告是昨晚的，可以证明舒儿说的都是真的。这算什么证据？我看一切都是他自导自演。那这份监控删除记录呢？华瑞酒店昨晚的监控记录被人为删除了，操作的人正是二叔手下的技术人员。爷爷，你看看，你血口喷人，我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什么？因为真正下药的人需要掩盖证据，因为需要有人把不雅视频传播给社交媒体。你说对不对，二叔？
老二，你竟敢在背后搞这种下作的手段！爸，你不要听燕生胡说，什么下药视频跟我没有关系。我承认，我确实找人删了那段视频，但这一切都是为了周家的声誉考虑啊！侄媳妇昨晚发生那样的事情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我们周家的脸面往哪儿搁呀？哼哼，你是我儿子，还真当我看不出你那点小心思？可周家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都活到这把岁数了，难道你还不懂？爸，我真没有！滚出去！滚！孩子，委屈你了。爷爷，是我给您添麻烦了。燕生，我们周家人不白吃亏，你知道该怎么办吧？爷爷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他们加倍奉还。下药和视频，真的都是你二叔做的吗？诈他的，不这样做的话，怎么逼他承认删监控？真正的证据在这里，这是苏曼的买药交易记录，还有他给媒体的转账交易流水。50万，他还真舍得下血本。现在，你打算怎么做？这件事情能不能让我自己处理？你想让我当帮手，还是当共犯？我想，你当我的共犯。张冰雨，你当初是怎么给我保证的？周衍生怎么会查到我头上？二爷，您慌什么？删监控这种小事儿，顶多是您关心则乱。周衍生手里根本就没有实证。可老爷子已经开始怀疑我了。以周衍生的性格，他一定会追查到底的。那就让他查。真正的主谋是苏曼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万一苏曼反咬我们一口呢？他敢吗？药是他买的，人是他找的，更何况我们中间还隔着一个温馨，是他求着我帮的忙。这个事再怎么算，都算不到咱们头上。您就放心吧，二爷。赵明宇这个畜生，竟然暗中煽动媒体抹黑杏儿。他想撇清关系，休想！德海，现在该怎么办啊？杏儿的名声全毁了。哭什么？赵家想借机离婚，没那么容易。贱人，你还有脸回来？这是我家，我为什么不能回来？还有脸问？杏儿都跟我说了，是你给杏儿下药，现在全城人都在看温家的笑话。打死你这个逆女！父亲可想清楚了，我现在是周家的少奶奶，周老爷子是出了名的护短，您这一巴掌下去，打的可不只是您，还有周家的体面。父亲，您敢吗？贱人，敢威胁你父亲！这一巴掌是教曹姨记住自己的本分。父亲，您要是不信的话，那就可以试一试。您看温家在 A 市还能不能赢？我哥呢？要传出去找媒体公关了，你满意了，非要闹得家宅不宁？我闹什么？是温馨他自己自作自受。再说了，他在媒体面前诬陷我的事情，我都没有找他算账。文叔，我要杀了你！要是你自己下的，男人是苏曼找的，你现在装什么受害者？明明是你害的人，视频的事你怎么解释？蠢货！
你的视频是苏曼露出去的，这都是他联系主流媒体的通话记录，还有转账凭证。这怎么可能？他说过会帮我的。帮你？你动动脑子吧。你不过是他用来对付我的一块垫脚石而已。你姐姐说的是真的吗？都是苏曼，是他骗的我。你滚开！被人当枪使，还祸害全家。德海，希儿都是被苏曼给害的，不能放过那个女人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？父亲，您现在最应该关心的是怎么把大哥身边这条毒蛇给赶走。等等，那周家那边？父亲放心，周爷爷最明事理。至于苏曼，我想你们应该不会让我失望。耀川，你马上带苏曼回家一趟。爸，出什么事了？别问那么多，有重要的事情找你们谈。德海，你真的要给温叔澄清啊？那这样，希儿的名声就全毁了。他自找的。现在最重要的是保住温家的利益，不能让耀川被那个女人给骗了。温馨那个蠢货，他真以为我会帮他？这事闹得这么大，温叔那边会不会起疑？就算他再聪明，也绝对想不到我连温馨也一块算计。温家现在乱成一团了，他们估计恨死温叔。你确定温耀川不会怀疑你？他现在对我言听计从，我说什么他都会相信。等我解决了温叔这个麻烦，整个温家就是我们的囊中之物。温耀川，喂，耀川，怎么了？你在哪呢？我去接你。爸让我们回去一趟。现在？好啊，我在外面逛街呢，我来找你。温德海突然叫你回去，估计是因为温馨的事情，正好我去添一把火，让他们和温叔彻底反目。小心点，别露馅。放心，等我回来开香槟庆祝。爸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这么着急？苏小姐如此算计我们温家，好玩吗？伯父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怎么听不懂？你这个贱人还敢装傻！视频就是你发给媒体的。耀川，新妹妹是不是误会了什么呀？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爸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误会？你自己看。阿满，这些是真的吗？不是这样的，一定是有人陷害我。陷害？苏曼，你利用我对付温叔不成，现在又想来害我。新妹妹，我知道你恨温叔，但是你也不能这样冤枉我吧。阿满，我再问你一次，这些证据是不是真的？耀川，连你也不相信我吗？我想听实话。你们都不相信我，为什么要这样逼我？苏曼，你这演技不去演戏真是可惜了。不如听听这个呢？把这个东西加进饮料里，让温叔喝下去，这会不会出事？放心吧，只是睡一会儿，给你安排好男人。等他药效发作，我就带人过去捉奸。等他身败名裂了，周家还会要他吗？假的，这都是合成的。耀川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怎么能如此恶毒？你对我可有半点真心？耀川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真心？我看你是真心爱他的钱吧。
好，既然你们都不相信我，那我没必要待在这儿了，我走就是。害了我女儿还想走？管家，赶紧报警！我要让这个蛇蝎女人付出代价！报警？恐怕警察来了，抓的不止我一个吧。要是你宝贝女儿下来，她才是主，我只是帮忙而已。要不要看看聊天记录？贱人！好了，还没闹够？你们还报不报警？不报警，那我可就走了。耀川，家丑不可外扬，要不不行。他对小叔下手的时候，有该想的后果。温耀川，你真的以为温叔是无辜的？他早就知道温馨要对他下手，一直隐忍不发，就是要找机会报复。你们温家没一个干净。闭嘴！不许你这么说小叔。耀川，杏儿才22岁，你要是送他去坐牢，曹姨现在就死在你面前。哥，我不想坐牢。现在就给我滚！温耀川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温馨道歉了，承认下药的事情与你无关。意料之中。你为什么不把证据直接交给警方？交给警方，那苏曼跟温馨现在就应该在警局里啊。那不是更好，一劳永逸？不好，那样的话，这件事情就会成为我哥心里的一根刺。温馨再蠢，那也是他妹妹；苏曼再毒，也是他曾经爱过的人。如果是我亲手把他们送进了监狱，那我哥会怎么想？他会不会觉得我冷漠无情，甚至会怀疑这些事我早已预料？我才不要。所以你就让温家自己处理，为了保全你和你哥的感情。既赶走了苏曼，又不会让我哥迁怒于我，一举两得。至于他们坐不坐牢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在乎的只有我哥。你比我想象的更狠。我狠吗？可我只是让那些作恶者自食恶果而已。我这双手清清白白。不说，你算计人心的时候，还真是冷血。怕了？那现在抽身还来得及。不，只是在嫉妒。啊，堂堂周大少爷也会嫉妒？你对在乎的人这么拼命护着，那我呢？怎么，你也想成为我在乎的人啊？明知故问。迟到了13分钟，这可不像你的风格。被公司那群老古董缠着开会，我是好不容易才溜出来的。经典的蓝山不加糖。这伤是那天弄的吗？小伤而已。小叔，苏曼的事，哥该向你道歉。是他的错，跟我哥没关系。其实我早该发现，他总是有意无意的打听温氏股权，试探我对你的态度。他是不是还说我呀有周家撑腰，迟早会夺走温家的？小叔，我是不是很傻呀？才不是，是他想离间我们兄妹二人的感情。别再为这种人难过了，好不好？我不难过，我没难过呀。你这几天都瘦了，知不知道？是有点难过，但不是因为他，是难过我自己没能保护好你。从小到大都是你保护我，我也想保护你一次。哥，如果有一天
你要在我跟温家之间做选择，你会选择谁啊？没有这种如果，你永远是我妹妹，温家永远是你的家。但如果妈妈的死真的和爸爸有关，你还会这么想吗？爸最近怎么样？他最近天天生气，说温馨把温家的脸都丢尽了。赵家最近又说要提离婚。哎，不过他让我给你带句话。什么？告诉那丫头，周家再势大，他也姓温。像我亲爹说的话。那你也替我转告他，就说知道了，老头。好。哥，我希望你永远开心。温家以为这样就能甩掉我，做梦！怎么，还想报复？我不甘心。温耀川不是最在乎他那个妹妹，那如果我让他彻底消失，你想做什么？放心，这次我会让他消失的悄无声息。周总，查清楚了，苏曼和陈志远在国外曾因为经济诈骗被通缉，后来逃回国，1年前在 C 市还骗了一家投资公司，涉案金额高达3000万。证据确凿吗？银行流水、受害人证词，甚至他们伪造过的合同都在这里。文书虽然不在意，但苏曼这种人，留着他就是个隐患。你把证据整理好，交给警方。是。伪造合同、挪用公款，原来这苏曼和陈志远还是惯犯，怪不得他们对苏家志在必得。证据已经收集齐了，明天就可以交给警方了。只是什么？只是我害怕他们狗急跳墙。那就让他来，我正愁没机会亲手解决这个问题。别冲动，我已经让陈默加强你身边的安保了。有你这个共犯先生在，我很安全。哎呀，看不出来呀。此人涉嫌跨国经济诈骗，如果发现同伙，请立即举报。好看个小女生，哎呦，我是你这么上。我？警方不可能突然掌握这么多证据，文书，你够狠！耀川，救我！苏梦，耀川，我怀孕了，是你的孩子。说什么？耀川，我知道你恨我，可是孩子是无辜的呀！求求你了，见我最后一面好不好？我真的好害怕。你受伤了，位置发我。城西老仓库，你快来，他们要杀了我！温耀川，别怪我无情，这是你逼我的。王总，小妈妈，耀川，温耀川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蠢。暂时无法接风。我哥从来都不失联的，他连董事会都没有参加，肯定出事儿，肯定出事儿了。你马上查一下温耀川最后的位置。没事的，别着急。监控显示，温总9点47的驾车往城西方向行驶。行车传回的 GPS 信息显示，在城西的废弃仓库。大哥，温叔，苏曼，你哥现在在我手里，你想干什么？想要见你哥，就一个人来城西老仓库。敢报警的话，我不介意跟他同归于尽。苏曼，我警告你，
你敢动我哥，你试试！喂，我哥被绑架，我得去救他。别冲动，苏曼只是在引你上钩呢。可我不能拿我哥的命冒险吧？陈默已经联系过警察，你现在需要冷静下来，咱们慢慢分析。这个仓库有2个入口，小心苏曼是老来头。我们兵分2路，陈默，你联系警察，配合他们从后门进去。那我呢？从正门进去。拖延时间，这样我知道。为性命担保，绝对不会让你得势。苏曼，我来了，你快放了我哥！真是感人的兄妹情啊！好，周总也来了。你现在是不是还来得及？周总，这是我跟温家的恩怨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。温叔的事，就是我的事。苏曼，你要报复仇来，你别伤害我哥。温叔，我说过让你一个人来的，既然你不守规矩，激怒他。怎么这就心疼了？苏曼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钱，你说出来我都可以给你。你们有钱人就好啊，可惜我现在对钱不感兴趣，我就是让你痛苦。你说这下一刀，我该划在哪？不要出手！我求你了！这就是你求人的态度，跪下！我求你！你呢，周总？苏曼，别太过分！我突然想到一个很好玩的游戏，如果周燕生和你哥必须选一个，你选择谁去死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他们都是无辜的。我数到3，1、2，选我。好，周总愿意为爱赴死，把我留下，我来给你当人质。多么感人的爱情！可惜啊，我要的不是你的命，我要他的命。苏曼，这里已经被警察包围了，你逃不掉的。放下武器！天生，放开我！文叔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先看你哥。哥，小叔，哥，你吓死我了！没事。伤口不深，但需要静养，近期忌食辛辣和刺激的食物。谢谢医生。医生，他肩膀的伤怎么样？周先生的肩膀是挫伤，休息几天就能恢复。谢谢你啊。谁让你替我挡的？夫人的手比铁棍厉害。你们俩现在感情真好。哥，你先休息，我去把费交了。文总有话要说。周延生，小叔跟我说过你们的关系，你对我妹妹到底……我爱她，不是协议，也不是交易。从我遇到她的那天起，我就没有想过放手。
你们两个在说什么？我在向你哥哥申请，把合约账转正。周总，我妹妹可不好追啊。没关系，我们有1辈子时间。还没睡呢？你今天在医院说的话是认真的吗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周夫人，那我就信你一次，公发先生。温总，以温馨现在的名声，赵家不可能再接受这样的儿戏。张明宇，你别太过分！过分？静儿，身败名裂的是你，不是我。我要求离婚完全合情合理。你别忘了那件事你也有参与。怎么，还想把我拖下水？你倒是别忘了，周二爷是周彦生的死对头。你确定要让周彦生知道你联合周二爷对付他？明宇，这件事情闹大了，对赵家也没好处。都说一日夫妻百日恩，现在是你们共患难的时候，你总要给心儿留条活路。不离婚也可以，给我20%温氏的股。不可能！那就没得谈了。我明天让律师把离婚协议寄过。反正我赵家丢得起这个，温家不一定吧。德海，这种时候，星儿要是再传出离婚的消息，这不是要逼死他吗？最多15%。20%，一分都不用少。赵明宇，这是在敲诈！温耀川，你妹妹现在是全网的笑柄，温氏的股价还能撑几天？我这是在帮你们。好，就20%。温总果然手段，我待会儿就把合同拟出来。仙儿，跟我回家。立刻滚出我家！张明宇，你敢这样侮辱我，我要让你100倍奉还！看样子，赵明宇打算用温馨的婚约来换取温氏的股份。对啊，可是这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的好事？看样子，你打算插手。不过要先让我爸急一急，等他走投无路了，自然就会来找我。你还真沉得住气啊！怎么，你现在觉得我很冷血啊？不，我说过，我就喜欢看你算计人的样子。你父亲今早来找我，要贷款。比贷款更急，他想用温氏的15%的股份来做抵押。看来赵明宇冲他要20%股份这件事，快把他逼疯了。进来。周总，温氏股价又跌了5%，董事会那边先出去。是。答应他。这么大方？不是大方，是陷阱。等他还不上钱，
那这15%的股份就是我的。要我配合演戏？周总一向很会演戏，不是吗？那报酬呢？那就要看周总想要什么了。今晚哄我开心。20%的股份，爸你还真是大方啊！是赵明玉趁火打劫，没想到我纵横商界30年，竟被个毛头小子拿捏。爸，为了温馨这段名存实亡的婚姻，值得吗？她毕竟是你的妹妹。说到底，是您自己不甘心吧？但如果说我能解决赵家，你有办法？当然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这20%的股份得转给我哥。你哥手里已经有20%。我当然清楚，可是温氏必须是我哥的，曹氏和温馨休想染指半分。爸，你和我哥各持股40%，这很公平。还是说，您不想放弃股权？好，只要你能。明天您照常签字就行。至于赵明宇，您就等着看好戏吧。这丫头什么时候心思这么深？赵明宇胃口真不小。是啊，可惜他吞不下。你打算怎么做？温家正在谈的一个城南项目，资金链有问题。赵明宇现在接手的股份就是烫手山芋。你故意让温德海答应，是因为你知道这个项目迟早会爆雷。他赵明宇不是最喜欢玩趁火打劫吗？那我就让他尝一尝引火烧身是什么。真狠，不过我喜欢。在看什么？那边，温家的方向。心软了？怎么可能？如果我说我想吞掉的是整个温氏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难道不是在为了你哥筹谋？温叔，你嘴里到底有几句真话？比如，我现在很想你，这句就是实话。赵总，温氏发过来的股权转让协议已向法务部的人确认了，内容没有问题。温德海这个老狐狸，终究还是妥协了。温叔那边需不需要防备？毕竟那背后是周家。周家又能怎么样？等温德海签完字，板上钉钉的事儿，他温家一个外嫁的女儿，还能翻天？温家也不过如此。哼。舒儿怎么还没来？他真的能对付赵家吗？协议即刻生效，赵总将持有温氏20%股份，享有股东应有权益。合作愉快，温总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来晚了。温叔，你来凑什么热闹？温叔，你来凑什么热闹？只是好心提醒你，温氏的城南项目资金缺口5个亿，下周到期。作为新晋股东，赵总应该不能坐视不理，是吧？你们耍我！白纸黑字合同是你抢着要签的，可没人逼你。好，很好，温叔，你以为这样就能争高华？我只是在教你，贪心的人总要付出代价。
温家合起伙来应我。现在知道急了，5亿的资金缺口，赵家拿得出来吗？离婚，明天就离。赵明宇，你真以为你们赵家是什么香饽饽吗？知道全国设计大赛的含金量吗？只要我拿了奖，就凭你，比得过文书吗？我老师李威可是评委会主席，只要他在，我就一定会是冠军。到时候，求我别离婚的就是你了，赵总。重生以来，我本想靠赵家翻身，可这一世的赵明宇就是个十足的草包。求人不如求己，只要拿下冠军，就能翻身。小说，打开看看。是妈妈的设计手稿。等小叔长大，传他们去参加舞会，好不好？昨天整理爸书房的时候，保险柜里发现，我想，这些本该属于你。原来星辰系列是妈妈为我准备的成年礼物。这是妈生前最后一套作品，可惜只完成了出口。哥，你说爸为什么要把这些东西锁起来？之前爸从来不提妈的事情，也许是太痛了。小叔，现在锦绣需要新生，你是唯一继承妈妈设计天赋的人，我想应该由你来完成这套作品。让星辰系列重见天日吗？我想这也是妈的心愿。好，那就让星辰系列在全国设计大赛的舞台上惊艳全场。这是妈妈留给我的礼物，让它闪耀在舞台上，才是最好的纪念方式。好，总之哥哥永远支持你。像你的名字一样，涅槃重生吧。姐姐，这就是你的参赛作品啊？这火焰该不会是边角料做的？设计也不是靠镶钻多少取胜，不过以你的水平，理解不了也正常。啊？是吗？那就待会儿比赛现场见分晓了。天哪，温小姐，您的裙子！温熙，你也就这些下作手段？姐姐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大家快来帮帮忙！怎么办呢？完了，我原文都糊成一片了，这还怎么上台啊？还有20分钟就该温书展示了。你以为这样就能赢我吗？做梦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温馨故意泼水，毁了我的裙子。我去找他。不急，比赛还没结束。火焰纹路已经变形，上台效果会受影响。沈老，我记得您说过，真正的设计不在于华丽的表面，而在于灵魂表达。你想怎么做？既然火焰已经被浇灭了，那就让它浴火重生。妙，破而后立才是真涅槃。我夫人向来善于创造奇迹。工艺精湛，细节完美，但是总觉得缺少些灵魂。
太震撼了，就像一只浴火重生的凤凰，这才是真正的艺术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在这么短时间内就翻盘？这套作品的裁剪在原始设计图中根本不存在，临时修改不符合比赛规则。设计本就是灵感的迸发，李评委，你未免太过刻板了吧？他的作品已经与最初提交方案大相径庭，那只能说明他的应变能力远超过其他选手。就是啊，怎么这么是不应该啊？李薇，你的失态已经暴露了你内心的恐惧。温书的作品严重违规，初次设计图和成品差异超过30%，必须取消资格。李评委，设计艺术的魅力不正在于突破桎梏？当年你去巴黎参赛时，不也临时改了你的压轴作品？条款确实只需要核心元素一致。温书改造的作品更加惊艳，这也是他实力的体现。沈老，您这么维护她，该不会是因为她是叶兰的女儿吧？这算不算是徇私？李薇，注意你的言辞。我们的天才设计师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李薇应该是不会让我晋级的。夫人怕了？我怕什么？我是怕他输得太难看。那就嚣张一点，让他们输得彻底。经表决，允许温书晋级，但是复赛前要提交环保工艺认证。沈老，您赢了，可复赛就没那么容易了。事在人为，现在下结论为时过早。那我拭目以待。李薇，你心虚什么呀？啊？难道当年小叶的事真和你有关？温书必须退赛。他的眼神总让我想起叶兰，我受不了了。你疯了吗？叶兰都死了13年了，别整天疑神疑鬼的。可是沈荣已经起疑了，万一当年的事，当年的证据早没了。你确定万无一失？我亲自销毁的，除非叶兰她能从坟里爬出来。谁？李薇和曹淑云的对话虽然模糊，但关键信息都在这里。怕什么？当年的证据早没了。你确定万无一失？我亲自销毁的，除非叶兰她能从坟里爬出来。果然，母亲的死和他们有关。复赛当天，我会安排人盯紧他们。不仅如此，我还要让他们自己跳出来。沈老，我是温书，有件事情我想跟你聊聊。沈老，当年您和我母亲参加巴黎大赛的时候，有没有察觉到李薇和曹淑云有什么异常之举？你是不是查到了什么？这个里面是李薇和曹淑云的对话，基本可以确定那件事情跟他们逃不了关系。但我还缺少关键性的证据。哼，果然是他。妈，你不是说李薇能搞定吗？为什么温书还能晋级？急什么？复赛才是关键，他不可能赢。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除非李薇不想要他那个位置。周总，查到了，13年前设计大赛前夕，李薇曾雇黑客入侵过叶兰的电脑。证据充足吗？我们找到了当时的黑客，这是他的供词和银行流水记录。让他逍遥了这么多年，
是时候能清算了。夫人，该收网了。哦，真漂亮。这下还不错。哇，这太好看了吧！这看了吧？这是这是叶兰当年被窃的决赛作品《血气》。这明明是我老师当年在巴黎的参赛作品啊！李评委，这套设计你应该再熟悉不过了。这是你的作品吗？这就是我的，是你抄袭了我的作品！保安，快把他给我赶出去！到底是谁抄袭谁？李卫，你敢看看证据吗？这是我母亲叶兰当年设计血气时的原稿，上面每一处修改痕迹，都记录了她的创作过程。小时候啊，妈妈经常带我来这里画设计图。这是你妈妈设计的原稿。这是当年李薇的获奖作品。这确实是叶兰的笔记，右下角还有她的私人印章。这假的，这一定是魏叔伪造的。伪造？需要我找专业机构来鉴定一下纸张年份吗？李薇，现在你还敢说自己没有抄袭吗？让开，快给我让开！他们什么都知道了。李女士，关于13年前的设计抄袭案和叶兰车祸，需要您配合调查。带走。妈，你看见了吗？女儿给您讨回了公道。李卫，13年前巴黎设计大赛，你盗取叶兰的作品参赛，被他发现，你和曹淑云策划了那场车祸，是不是？我什么都不知道，都是李薇他一个人做的。你胡说！明明是你找人给叶兰的车子动了手脚。警察同志，这事儿真的跟我没关系啊！夫人，你看看这个。曹坤，对，他是曹淑云的弟弟。曹淑云，你表弟曹坤负责当年叶兰车祸案的现场勘查，这是案发前后你们的17通通话记录，你怎么解释？这不过是亲戚间的互相问候。叶兰车祸刹车失灵的鉴定报告，不就是你找他篡改的吗？你血口喷人！警察同志，我全招了，都是他逼我这么做的。李薇，曹淑云说是你威胁他，如果叶兰活着，就会曝光你的秘密，你承认吗？他疯了，他就是想拉我垫背。我承认是我偷了设计稿，但车祸的事真的跟我没关系。这是曹坤的银行流水，其中有一笔50万的收款，而汇款方正是你的海外账户。李薇，请你给我一个解释。太美了吧！实至名归。凭什么这件衣服？小叶，你的梦想，你女儿替你实现了。
本届全国设计大赛金奖得主是温舒。谢谢。这个奖项，我想献给我的母亲叶兰，是她教会了我真正的设计，不在掠夺，而在传承。说的真好，真是这种思想深度，活该他拿冠军呢，真厉害。这是你妈妈的日记，我一直锁在保险柜里。她当年已经发现了曹淑云和李薇的异常，甚至猜到设计稿可能会被偷。那她为什么不防备？她总说都是同门姐妹，不想做得太绝。小叔啊，是我对不起你的母亲。当年我被曹淑云迷惑，对她的提醒置若罔闻。现在说这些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小叔，是爸对不起你，以后温家的一切都是你的。至于锦绣公司，我也会全力帮你重建。锦绣公司我会靠自己的力量重建，但这个家我不会再回来了。舒儿说想当设计师，真好。大哥，小舒，恭喜你，董事会全票通过，现在你已经是温氏集团的董事长。小舒，这本该是你位置。锦绣才是我的站长。温氏是爸的心血，以后也会是你的。温氏以后有周氏的帮忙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人轻举妄动了。这么说，我这个做哥哥的以后要多多依靠妹夫了。互惠互利，大哥。温氏集团正式宣布和锦绣公司达成战略合作，重启叶兰女士的星辰系列。这不仅是一项商业项目，更是对我母亲的致敬。姚川，你比你父亲更有魄力。谢谢大家。从今以后，本家没你这个女儿。温叔，你以为这就结束了？我还会再回来。温馨女士，请留步。你涉嫌商业诈骗和伪造设计作品，请配合调查。这不可能！这是对您和曹淑云联合侵吞温氏资产的逮捕令。姚川，爸，你应该好好休息了。医生嘱咐过，这段时间要静养。姚川，爸这辈子错了太多。但好在你和舒儿都没让我失望。爸，您放心，温氏会越来越好的。要是有些错，需要你自己去弥补。
妈，您看，我做到了，那些伤害过你的人，也都得到了应有惩罚。还有啊，我已经找到了共度余生的人，他叫周彦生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会用生命去爱护小树，请你放心。这一世，我在乎的人都平安喜乐。妈妈，现在的我真的很幸福。二爷，二爷，您这回一定得帮我。赵氏资金链要是断了，我就真完了。帮你？哼！上次合作已经惹了一身腥了。周彦生趁机查到了我挪用公款的事儿，老爷子也停了我的职。那你承诺给我的资金呢？爱莫能助。二爷，咱俩是一根绳上的蚂蚱，我要是在了，你干的那些勾当。赵明宇，你威胁我？我就想提醒你，唇亡齿寒。年轻人，说话过脑子。就算我现在栽在周彦生的手里，捏死你也跟捏死蚂蚁一样简单。滚出去！这小子不能留了，得想办法把他关进去，以绝后患。这赵明宇和温馨还真是天生一对儿，连入狱罪名都一样。涉案金额至少10年，够他们好好反省了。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重建锦绣，完成我妈的遗愿，还有和我的共犯先生好好过日子。夫人，你不觉得手上少点什么吗？什么？协议婚约到期了，温小姐，要不要续个永久合约？全球之子一枚，只配你。那你就这么确定我会同意吗？心跳出卖了你，夫人。需要帮忙吗？你看起来像是在跟风铃较劲。谢谢，不过这种体力活还是……看来某人需要一点不重要的帮助。你好，温小川。林婉，小叔的闺蜜。好好对他。一定。周彦生先生，您是否愿意娶温淑小姐为妻？无论顺境逆境，不离不弃。我愿意，我这一生就是为她而来。温淑小姐，你是否愿意嫁给周彦生先生？无论贫穷富贵，携手共行。我愿意。这一世遇见你真好。下一个就轮到你了。夫人，这么愿意帮帮你忙？因为真正的幸福，就是要看自己在乎的人也收获幸福。
着。